我要吃意大利面。我要吃意大利面。鸡。意大利面。意大利面。为了不偏心呢，肯定是2样都要安排上。今天就我们母子3个人，买半只鸡都够了。把鸡肉冷水下锅，加入生姜、大葱，水开以后呢，撇掉浮沫。我们来准备一点蒜蓉，夹好的蒜蓉提前用水清洗掉它的粘液，这样才不容易发黑。蒜蓉里面加入1勺盐，来一点点生抽，再多来一点这个芝麻油，再来少许的鸡精。如果喜欢吃辣的呢，也可以来一点点小米辣。鸡肉煮好以后呢，再把这个料汁给它倒进去，再趁热给它涂抹均匀，最少腌制半个小时，时间长一点的话肯定更入味。你尝一下，是不是这个味道？是吗？最后再把这个汤汁也一起倒进去。找到剪刀最锋利的地方，一刀就剪到这。那个新片子。我们再来煮一个这个哥哥想了很久的这个意大利面，它里面酱料、酱包还是比较齐全的。水开以后，先下入橄榄油和海盐，再把意大利面下锅煮8到10分钟。再把这个肉酱包下锅炒个1分钟，炒热了就可以了。再根据个人口味撒上黑胡椒碎，这个是干奶酪碎，还有这个欧芹碎，好漂亮的一个意大利面。哇！面好赞啊！给你拌一下。这道好熟悉啊，那你吃过？重点是好不好吃？炖肯定好吃啊！我想起来，那个吃牛排不是有一个面吗？嗯，对。都没了。妈，这意大利面是不是有点贵呀？有一点点小贵，但是关键的好吃啊！这个是秦丽阿姨送的，要不然妈妈都不舍不得买。好香好香，太香了！哎呀妈呀，太香了！